Hello，Hello。那在上次我分享过一些穿戴甲的款式和店铺之后呢，有很多姐妹跑来私信我说，她的穿戴甲总是贴不牢固，马上就容易掉，而且不能洗头，不能碰头发。那今天就是教大家一个最最牢固的贴穿戴甲的方法。真的毫不夸张的说，用我的方法贴出来的穿戴甲真的就是超长待机。那我们就赶紧开始吧。首先，穿戴甲的包里会附赠一个小搓条、一个小木棍、包果冻胶和酒精棉片。只有这个小木棍是在卸甲的时候用到的，所以我们先拿出这三样东西。首先先把你的指甲剪短之后洗干净，擦干手，然后用小搓条把甲面搓得粗糙一点，这样贴起来就会更牢固。下一步呢，是用这样的酒精棉片把你的指甲擦干净。那如果你们像我一样死皮不是很多的话呢，其实是可以不用去死皮的。这一步呢是要先擦一个再贴一个，一个一个来。然后我们就来贴果冻胶。那果冻胶呢，我个人觉得像这样的黄胶是比透明胶效果来得更好的，它其实有一点微微泛黄，然后这个你们在网上搜索黄胶就都能搜到，找一个跟你指甲盖大小差不多的，然后往上贴。贴果冻胶的这一步要注意，当心手不要碰到它的果冻胶，然后贴在你这个大拇指上，贴的时候在这个末端留1毫米左右的空隙，然后按住，长按10到15秒钟，然后按照这个顺序一个一个贴下去。贴甲片之前呢，可以先对比一下你这个甲片和指甲盖的一个弧度，如果你的整个弧度比较平的话，你就把你的甲片盖子这样掰平一点，这样贴上去的话就不会有那种压迫感。然后我们来把果冻胶撕掉。贴甲片的时候记得一定要让你的甲片这样45度角下去，然后把你的整个胶水往后推，然后把多余的空气推出果冻胶和甲片的缝隙，那这个甲片跟整个指甲盖真的是完美贴合。一旦缝隙里进水的话，甲片就非常容易感染绿脓杆菌。贴甲片的时候呢，记得先贴后面三个手指，把你的食指跟大拇指留下来贴另一只手。然后来贴两个手的食指和大拇指。然后两个手就这样贴完啦。看它们跟我的手指指缝几乎都是没有缝隙的，这样抓头发也不会勾到。那如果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呢，不要忘记点赞收藏哦。大家拜拜。